亲爱的，我好看吗？好看。那就为我献上你的血液吧。好的，我的爱人。我江之夜，半血吸血鬼，练就了登峰造极的魅惑术，让数不清的男男女女对我趋之若鹜。为了吸食血液，不得不做一个感情骗子。每次分手之后他们都会求着我复合，但是我是一个有良心的吸血鬼，一直吸食一个人的血液，那他最后大概率会贫血而死。所以我要不停地换目标，于是欠下情债无数，被举报到血猎家族，惨遭追杀。文生大人，您回来了。这只纯种吸血鬼杀害了一个人类，把他关到高级法这里受刑。是，大人。有一只到处骗人感情、吸食人血的半血吸血鬼，严重危害人类正常生活。他的战斗力和魅惑术都很强，还请大人协助抓捕。不杀人只骗人的半血，有意思。月既不解矣，影徒随我身。今日中秋佳节，公子怎的在月下独自喝闷酒啊？我未曾吩咐过要人来服侍，公子请回吧。这人莫不是把我当小官了？在下同公子一样，只是同来醉香楼独酌的闲人罢了。一个男子长成这般诱人模样，有意思。恕我冒犯了，公子若不嫌弃，就请坐。知音难觅，小郎君姓甚名谁，家住何方啊？江之夜，上京本地人。公子呢？文生。哪个生？我有嘉宾，鼓瑟吹笙，文生。还好不是他，也是文生本人怎会在此地？这是我刚跟老板娘讨来的佳酿，难得遇见知音，文公子可愿与我共饮一杯？有意思，竟然在这里碰到猎物。确实是好东西，江公子先请。这男人戒心还挺重。先干为敬，文公子请。装神弄鬼，确实好酒，多谢江公子。你是谁？江公子记性真差，刚刚我才自报姓名。莫非他真是血猎族掌权人文生？这么倒霉吗？公子这是何意？在下只是想与你相逢小聚而已。我也只是意外地发现了一个自不量力的小鬼而已，请妄图给我下药。你在说什么？我听不懂。狡猾的小鬼，抓到你了。你要干什么？放开我！江公子干嘛这个表情啊？不是你方才说想与我相逢一聚的，怎么这么快就变卦了？老子今日出门就该看个黄历，谁知道看上的猎物居然是文生，倒霉透顶！你这不是废话？你有见过血族遇到血猎不想着逃的？何况我他妈的遇见的还是血猎族最狠的种。江湖关于血猎的传闻是越发玄乎了。我们若真是杀鬼不眨眼，你觉得你现在还能好端端的躺在这榻上张牙舞爪？行了，我自认倒霉，血缘之夜居然遇上你，少废话了，要杀要剐随便。你突然提醒我了，今夜可是月圆之夜，你最虚弱的时候，怪不得你会在酒楼寻找目标，还阴差阳错寻到我的身上来。你想干什么？你再这样我可要吸你的血了。据我所知，血族没有不惧血猎的，敢在我面前说出要吸血，实在是我近几年来听到最大的笑话。那你的笑点还真挺低的，离我远点！狂妄自大的小鬼，我仇人的死变态！虽说是嘴上不饶人，但是还是一个披漂亮皮囊的小鬼。你用你这张蛊惑人心的脸蛋，像今夜这样骗了多少人心甘情愿为你献出血液呀？滚！你就只会用血脉压制一招吗？敢不敢出去堂堂正正打一场？别以为你是血猎我就怕你！小叶一世英名，绝不能毁在这么个变态手上。除了皮囊，你这小鬼在血猎面前有什么谈判的资格吗？江湖上不是说文生为人狠戾冷漠吗？果然传言不可信，谁能想到文生是个死变态？那你想怎么样？还有，
说话就好好说话，你何时能从我身上滚下去？你不曾杀生，我不会杀你。可我也从未说就此放了你。我说文生大人，我因为谋财而没害命，你我江湖路远，就此别过不行吗？我保证不把你的信息透露出去。可今夜月圆之夜，你吸我血未遂，又想逃到哪里去呢？好晕啊！下次一定不能站久了。抓一只活物送来我的卧房。啊，季大人，您看文生大人这是何意啊？没看到吗？文生大人扛了只吸血鬼进自己卧房，还不许人打搅。今日还是月圆之夜，不用我再解释什么了吧？好痛啊！这是哪里？血猎营。哼，恭喜你有编制了。我去，你说什么呢？看你资质不错，本大人批准你进入血猎营。什么？你要我做你的手下，跟着你去抓鬼？是不可能。你还真是能脑补啊！自然是要你作为我们的观察对象，增进我们对于血族的了解，还能给最近刚来的一批血猎练练手。真变态啊！把我抓回来给你当陪练来了。那你这还不如杀了我，这福气我真消受不起。是不是福气不知道，我只知道某只小鬼的嗜血冲动正无处释放。又来！你要么过来让我咬一口，要么就别用血脉压我。哼，不用血脉压制，那你是觉得银剑加在你身上你会好受一点，还是直接给你喝我的血，让你永远都离不开我比较好？我想要血，给我。刚才不还很硬气吗？原来你也会求人呢。我真的好渴，救救我好不好？求我？求你了，给我喝吧，就一点点也行。我真的受不了了，哭得让人怪心疼的。来，喝吧，喝了就别用你这双眼睛直勾勾的盯着我看了，像我欺负了你似的。你终于做了一回人。我承诺过不取你性命，就说到做到。等下，你刚喂我的是什么血？文生，你居然喂我喝鸡血，你还是人吗？不喝它，莫非你想喝我的血？血猎的血液有多珍贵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想我一世英名，今日算是彻底毁了。之前选择吸血的对象都要精挑细选的，我今日居然喝了鸡血，我再也没脸回去见鬼了。哼，某只小鬼又不自量力，你觉得你一个吸血鬼能在血猎营里亲手杀掉他们的老大？我什么我可是救了你一命，救命之恩怎么报？不如这样，你呢，与我定一个契约，在此期间你只需要留在血猎营听我的差遣，你若能在3个月内冲破契约，我便放你离开，如何？我拿什么信你？我绝不骗你这个小鬼。我真是纳闷了，你做什么让我留着？自己送上门来的猎物，实属罕见。血猎的恶趣味。你虽不是纯血统吸血鬼，但你资质还行，我只是要你留在这里帮助其他血猎模拟实战而已。哼，而已？你们血猎的而已还真是容易哈。那你是觉得目前于你而言有什么更好的选择吗？虽然我很不想承认，但似乎确实是这样。这样才对嘛。还有你那臭脸和淬了毒的嘴，你日后既然受我差遣，起码要做到主人满意吧。此刻我真的好想把他暴揍一顿，再给他的血吸干啊！劝你别既要又要，我愿意跟你签什么劳什子契约已经是底线了。这人是有什么大病吗？眼神要生吞活剥了我似的，又不是我自己非要留下来。今日起，江之燕进入训练营陪同大家训练，你们尽可以使出浑身解数打败他，但不可通过其他方式压制他。都听明白了吗？
文大人的决定似乎不符合血猎营的规矩。不知血猎营的规矩，何时是需要季统领来提醒我啊？安分一点。大爷的！狐媚妖术，你还好意思提醒自己手下不要对我用血脉压制？你自己用的倒是顺手。狡猾的小鬼总是学不乖，我只是略施惩戒而已。况且那批新人见到你下手必然没有轻重，若我不下个命令真给你打死了，我们的契约怎么算？命都陪你玩完了，你还在意你那个破契约？哦，那你是希望我夸奖你一句，不愧是文生大人，就是比常人能深谋远虑？那倒不必，你心里还不知道在怎么骂我呢。哼，知道就好。江公子的房间已经收拾好了，就在您的隔壁。不至于吧？我如今要跑不成，你为了监视我还给我安排这么个房间，防止你月圆之夜出来伤人。哼！真不知道你一个低贱的吸血鬼是如何得文生大人青眼。显然不是青眼，是你们文生大人的变态爱好。啊，要打就去训练场上堂堂正正的打，你这算是什么？诋毁文生大人，你该打！才一炷香你们就不行了？还有要上的吗？一起来吧！这吸血鬼竟如此厉害！你刚刚看清他的刀了吗？呸！低贱的血脉罢了，若不是文生大人只准我们用武力击败他，何须如此麻烦？我算是看明白了，没有血脉压制和银戒，你们便什么也不是，对不对？休得胡言！怎么，不是说错了吗？在场的各位，是有谁能打得过了？哼，难怪你们主子非要留我下来做你们的陪练，你们还真是差得很远。我也未曾受伤，今日一整日都未曾见过文生了。文大人这是被那恶鬼的爪子伤到了胸口啊，外伤倒是好说，只是这内伤还需好好静养几日了。文生这算是遭报应了吗？受伤的事不可外传，下去吧。要不去看看他？他的伤若不好，还跟着连累我。你想干什么？松手！我是要看你的伤啊，莽夫！这个时间，你来此做什么？我好好的看着画本子，却无能吐一口血。这话应该我问你吧？我竟忘了契约，抱歉。抱歉？现在知道抱歉了？你那契约竟然还会替你分得痛去，你是真不做人啊，文生大人！哼，那你这算是什么？看看我死了吗？过来看看能不能把你的伤治好，免得我胸口痛得一夜睡不着。我死了，契约便会消失，你不应该高兴吗？你这话说的，可不是所有人都跟你一样冷血。况且你受伤，我跟着疼，你可千万别死。是我大意了，未曾想过自己会受伤，自然也忽略了同觉共享。你瞅你那目中无人的样子，这叫什么？这就叫现世报，让你总是自诩血猎第一人，狂妄的不把任何人放在眼里。你下手就不能轻点儿？疼死你算了，最看不得你那个狂妄自大的样子。你上药和包扎伤口的手法很熟练，可是随郎中特意学过？哦，没学过，熟能生巧罢了。你莫非时常受伤？半人半鬼的血脉被视为不祥，被打伤都是家常便饭。说这些干什么？只有变强大了才不会遭人欺辱，如今没有人敢惹我。原来不是什么天赋异禀，只是少年出于自保的抵死挣扎。喂，你发什么呆？包好了。你幼时是不是过得很不好？问这个做什么？我又不是纯血，也不像你天之骄子一样被捧在掌心长大，自然不能跟你相提并论。你就不恨那些唯血统论至上的同族吗？单单因为一个不纯粹的血统，就欺你辱你至此？
恨能怎么样呢？他们也确实罪不至死。若是为了达成目的不在意别人死活，我与他们何异？无论如何我都活了下来，而且那里也不是我的家。他们能赶走我，自然也是我本就不想久留。怎么，血烈大人受了伤是伤到脑子了？为何无端的好奇起我的身世？莫非你是心疼我了，想替我报仇？自作多情。就知道你不会安什么好心，枉我深夜跑来照看你的伤势。又别说坏了，我可告诉你啊，今日我来替你包扎伤口，只是怕你死了还连带着我倒霉。你可别乱想啊，待契约一解开，我是务必要离开的。若我将你留下呢？你说什么？能不能走，看你自己的本事。不是，你怎么能往赖呢？我们不是说好的？真是白瞎了我今日还偷偷溜来看你死没死，真的白瞎。怎么能说是白瞎呢？灯下看美人，却是别样光景。我看你别是使了苦肉计装病吧？你这力气和精气神，可一点都不像受伤的病人。文生大人，文生大人，您在吗？你家好统领为何深夜来访？现在我要怎么办？你的反应为什么像是被捉奸一般？你松开我！这不你手下看到还了得？文生大人，你快点放开我！喊你家季大人进来，我找个地方躲起来。为何要躲？我不躲起来，是我疯了还是你疯了？难道你要你的手下大半夜推门进来看到这么一个场景吗？你不要脸，老子还要呢！你别跟我说你看不出来，你家季青爱慕你。安分点儿，你配合我。你变态啊你！要么闭嘴，要么就喊疼，自己选一个。进来吧。文生大人，你可看够了？是属下冒犯了。确实够冒犯的，亥时还跑来我的卧房，你最好是有什么要事禀告。是属下听闻，您今日外出受了重伤，实在放心不下才……我从未受伤，你可以回去领罚了。啊，是。景天，你属狗的，谁你刚刚掐我？大腿现在还在疼。你说你长了这么一张妖孽般的脸，却是个睚眦必报的性子，以后谁敢要你啊？滚！起来！别压着我！是你自己没有本事，反过来压制我，光会咬人有什么用？照样被我收拾得服服帖帖的。要不是你那个破血脉压制，我也不至于如此。胜之不武。昨日他应该没有看到我的脸吧？他要知道那是我，不得把我扒皮抽筋了。还有人上吗？没有的话，今天就到这里了。我来同你切磋。文生，你可真该死啊！给我招来一个仇人，与血烈新人训练的规矩一致。那来啊，我还怕你不成？季大人亲自上场教训这个小子，看他能狂妄多久。就是，这低贱的吸血鬼欺负兄弟们多久了？也该是时候被惩治一顿了。季大人还真是为了赢不择手段，兵不厌诈罢了。该死了，着了他的当，今天不会这么倒霉，要死在此处吧？景之言，好个兵不厌诈！文生大人，好个兵不厌诈！我好像不曾允许你们在训练场上动用血脉压制和武器，看来我的话如今已经不作数了。文生大人，是江之夜目中无人，也不遵守血烈营的规矩，我才小失惩戒。认清自己的地位，别来挑战我的底线。还有，你安插在我身边的小厮，我已经给你送过去了。日后若还想来监视我，就自己亲自来找我。
我是担心您的身体才，我对文生大人绝无二心。自己去训诫室里爬吧，没有下次。江之燕，凭什么是你江之燕？一个卑贱的吸血鬼，凭何得到文生大人的青睐？小东西就这么安安静静躺着，也不再出言骂我，我竟然真不习惯。江之言，我可能真是疯了吧？感知到契约变弱的那一刻，我竟是从未有过的恐慌。江之言，纵然是契约还是旁的什么东西，我不会再放开你了。还算他有良心，吃到给我送点好吃的。这血猎营的人还真是一个比个危险，在这当差比我前几年留在组里过得都艰难，一不留神小命不保。糟了，躺了几天，直接躺到了月圆之夜了。总被带到这里，真是没有一天不倒霉的。你怎么突然起来了？你掐疼我！今日是月圆之夜了，狡猾的小鬼，你要干什么？自然是来防止你出去杀人的。你是被控制了吗？怎么说话颠三倒四的？哇，你发什么疯啊？你这个小妖精，管会勾引我！有病吧？谁勾引你？你要再发疯，我可要吸你的血了！好啊，你做得到的话，就给你洗个够。你这个流氓！这就受不住了，那今夜你可怎么过呀？你干什么？小鬼，我不太对劲。你身上有被施了咒的痕迹，可是被人控制了，偏选在月圆之夜，看来真是冲我来的。是啊，我就是冲你来的。你……对了，信体，你清醒一点。江之言，或许没有这咒术，我也对你没有抵抗了，索性就疯一回。我清醒得很。我好渴，给我洗好不好？先让我吃饱喝足，我就给你洗血。还是在床上说我摆弄比较乖巧，这张嘴也不会说什么我不爱听的话，这样可爱多了。慢点，好香，给我洗。快出来吧，别把自己闷坏了。死变态，你给我起开！哼，你们血族都是这么翻脸不认人的吗？榨干了我的价值，便要弃之如敝履。可我哪知道你中了咒跟中了药似的？都叫你吸了我的血了，我讨点报酬不过分吧？这样的滋味确实不错。之夜，哼，我现在怀疑你不是什么血泪之主，是色魔。答对了，没有奖励。所以你昨日究竟是被谁施咒了？突然不受控闯进了我的卧房。石季青，我在监牢里审问他之时，不慎被他施了咒，应该是想借我之手除掉你，可惜有人是个色魔，
一手控制咒到了你这儿，竟成了催情咒。你说他要是知道自己喜欢了多年的文生大人是个变态色魔，他还会喜欢你吗？他的喜欢与我无关，但他屡次蓄意伤你，我绝不能姑息。喜欢你还真是一件危险的事情。七情估计也未曾想到，他的喜欢会给他带来多大的祸事。不说他，我喜欢你，你呢？说不是念着你，其实那日我就找到机会溜走了。你认真的？我们身份天差地别，况且昨日都叫你吸了那么多血了，还不足以证明吗？我以前只知道要一步一步成为血猎的最强者，捕杀作恶的鬼，才能还人间太平。天生的血脉压制让我觉得你注定是该臣服于我的。其实很多血族变得嗜血并不是出于他的本性，若非为了自保，谁又想变成面目全非的样子？而月圆之夜一定要吸血续命，就像是一份恶毒的诅咒，将我们永远困在黑暗中。对不起，我曾经的偏见终归是伤害到了你。那你说你喜欢我，是认真的，还是一时兴起，觉得将唾手可得的猎物拆吃入腹比较有趣一点？之言，我承认一开始只是觉得你资质不凡，但你回来也只是想看你能在血猎营撑多久，是否有资格成为我的对手。可你真的让我失了心。同你说好的7月1节，我就放你离开，我也食言了，因为我再也不想放你离开了。我真的很爱你。那我们英明神武、战无不胜的血猎之主，是愿意做我的血仆了？若是不愿，昨日也不会允许你啃着我的脖子不松口了。不过要做一个合格的血仆，我得从今日开始补身子了。哦，你想怎么补？眼前就有一味绝佳的滋补药材，只需每夜将它细嚼闷咽，吞吃入腹就好了。我可告诉你啊，近几日你都不许上我床，下次月圆之夜我宁愿去喝鸡血，吸你一次血，自己的亏损都补不回来，你当我傻？还是床上的之宴更讨人喜欢，我的血可真是喂了狗了。真小气，就喝你一点血而已。身份不是横亘在有情人面前的大山，偏见才是。偏见消失的那一刻，也是我们互通心意、灵魂交融的时刻。最终，契约会伴随我们永远，同享悲欢苦痛。从此，不会再有任何力量能分离相爱的人。